大家好，今天众生文化分享的好书是《转心向内认出本觉》，作者慈护广定大司徒仁波切。在本书里，仁波切先带我们转心向内，做个内道佛弟子，再深入佛说精髓，认识根、道、果以及四圣谛等三乘教法，最终引介大圆满佛藏法、普贤如来愿文，结合见地介绍与禅修指引，带我们体验三身，认出本觉。众生文化这次摘录读诵的内容是第一章：你是内道还是外道？内道除了心，外境并不真实存在。我们在轮回当中会经验到各种的烦恼和痛苦，如果缺少了智慧的观察，我们会以为这一切都是真实存在的。然而事实并非如此，痛苦烦恼只是自己过去恶业感得的一手果报的显象而已。同样，我们在轮回当中也会经验到一些快乐，如果缺少慧观，我们也会觉得这些快乐是真实的，但其实这些快乐的显象只是自己的善业带来的结果。快乐和痛苦的关系就像是身体和身体的影子一样，是分不开的。因此轮回当中没有所谓的无苦之乐，而且这些快乐稍纵即逝，在消失的那一刻，痛苦马上就会出现。总之，如果一个人能够确切地认识到轮回当中的一切苦乐，以及经验到的轮回中的一切，像是住所、身体、财富、地位等等，全部都是由心所现。除了心之外，任何外境都不实际存在的话，这个人就是内道。解脱成佛也是由心所现，同样的，解脱成佛也是心的显象，是由内心的修正而得到的。但是很多人并不了解这个道理，误以为解脱成佛是真实的。例如，很多人都以为真的有所谓的佛本尊真实存在，也以为自己真实存在，然后所谓的解脱成佛就是向这些神佛祈请之后，得到赐予某种真实的加持，让我们得以解脱成佛。这是缺乏智慧观察的一种误解。其实我们众生的内心当中本来就具有解脱成佛的潜能，这被称为如来藏，也称为圣意具生智。解脱成佛的意思是什么？是指当我们透过修持而从业力、烦恼、习气等等捆缚当中出离，使得本具的佛性得以彰显的时候，这就是得到解脱，也称为得证不住轮涅二边的大菩提果位。换句话说，解脱成佛、成就菩提果位，都是在自心修持上的圆满。佛果不是三宝、本尊或天神的恩赐，也不是龙族的慧语，只是心的显现而已。如果了悟了这个道理，就是内道。当然，口头上我们还是会说自己在修某某本尊，有所修的本尊，也有能修的行者，而且也说透过本尊的修持能够经验，纯粹都是自作业的一手果报的显象而已，同时相信自得到成就等等。会这样说的原因在于，借由本尊的观修，能够清净遮蔽自心如来藏的课程垢染，解脱和遍知的果位就能显露出来。然而很多人不明白这个道理，却误以为解脱是从外在获得的。总之，解脱成佛是由心所现，有了这样的思想的人就是内道，就是佛教徒。离苦得乐是众生天性。上面我们提到了众生本具成佛的潜能，如来藏。
那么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怎么知道众生的心绪当中具有如来藏，也就是解脱成佛的种子呢？这可以从我们人类自身上去观察，无论是从过去的人类历史故事，还是现在日常的生活经验当中，会发现一个事实，就是我们这样一种具有语言能力和智慧的物种，天生就具备了寻找快乐、避免痛苦的能力。然而不仅是人类具有这样的天性，神明一样想要离苦得乐。虽然我们可能不知道神明长什么样子，但是神话故事里面写得很清楚，神明跟我们人类一样想要离苦得乐。然后我们再观察到动物，虽然站在人类的立场会说他们不会说话，但无论如何，就算是一只小昆虫也不例外，他们天生的发自内心的都和我们人类一样想要离苦得乐。众生本具如来藏，举了这么多例子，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众生心性本具如来藏。从世俗地的角度，也就是没有经过智慧观察的名言世俗层面来看，如来藏指的就是众生想要离苦得乐这样一个本能。这是从地狱一直到天界等等六道一切众生无一例外天生都具有的一种潜能。众生因为离苦得乐的欲求，造下各种善恶的业力，并且在善恶业力的牵引之下，经验着六道轮回当中的各种苦乐果报。如果从圣意究竟的角度来看如来藏，它不仅超越痛苦，而且超越快乐。如来藏即是殊胜大乐，因为它从未受到苦乐业果等等戏论的染污和束缚，它超越一切的苦乐。以上就是对于内道的简单解释。总结来说，就是轮回和涅槃所设的一切万法，所包含的一切现象，都只是内心的投射和显现。这样的观念是身为一个佛教徒应该具备的。如果缺乏这样的认知，我们就有可能在思想上和行为上变得极端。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会把符合自己定义的人，例如肤色跟我一样，或者观念和我相近的人，归类为佛教徒圈内人，然后把这之外的人全部都说成是外道。然而带有这样偏见的人，自己早就已经成为一个外道了。佛一直住在心中，重点是认出来。我们一定要知道佛一直在众生的心中。成佛的意思是认识出自心的佛。从本质上来看，众生和佛没有任何的不同，差别只在于迷与不迷而已。同样就像上面提到的，如果不明白一切万法都是自心的投射，还误以为佛法僧三宝是在外面，以为成佛是在自心之外获得某种崭新的特殊能力或功德的话，自诩为内道的我们，其实就是一个傲慢的外道佛教徒而已。这些内道是如何变成一个外道的呢？就是因为心外求法的修行而变成的。这是什么意思？举例来说，当我们在向三宝祈请的时候，我们时常以为释迦牟尼是佛，我们只是凡夫，以为自己和佛之间没有任何的关联性。其实我们应该要知道，自己和三宝具有一种本然的连结性存在，这个连结性就是佛性。这也是密续当中一再强调的一个观念，就是自身佛坛城。这是在说我们整个身体就是佛身和坛城，而且身体当中的明觉之心就是佛。因此可以说佛陀一直就住于自心当中，只是因为自己的修行还未圆满，因此没有能够认识出来而已。我们都对于释迦牟尼佛充满了敬仰，然而他已经圆寂，
我们现在只能透过佛像礼敬他，向他祈请。讲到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个我常遇到的情况。有不少人会来跟我说，我能见到佛陀。我听到这样的说法时，都会感到很困惑。既然你都能见到佛陀了，那还来见我做什么？你不好好跟佛求法求加持，跑来这里跟我这样一个没见过佛，只能见到佛像的人上课做什么呢？这不是太傻了吗？这就跟藏族谚语所说，为了让一张干硬的牛皮软化，你不用身旁的湖水，却用自己的口水去软化它，一样的荒谬。总之，或许他们说的是真的吧，但我实在觉得太不合理了。这是附带提到的。有信心的圆环就会被大悲的钩子勾住。总之，一般来说，我们现在谁都见不到佛陀本人了，但是因为佛陀的慈心悲愿，当我们虔诚祈请的时候，就能和佛陀相应，佛陀的加持就能进入自心如来藏，这时就能升起慈心悲心菩提心。当我们的自心如来藏和佛陀的本质相应的时候，很多人会升起一种莫名的感动，体验到平静、快乐和清明的感受。有些比较感性的人可能因此而流泪。我不是说自己不感性，但我不常哭，可能我的泪水都转成鼻水去了吧。总之，很多人为什么会感动流泪，可能是因为自己的信心使自己得到了某种清净的喜悦，这就被称为加持，这是很自然发生的。就像藏族谚语所说，当一个弟子具备了信心的圆环时，就能被上师的大悲钩子勾上。现在大殿四周悬挂的唐卡，前面供奉的佛像，这些佛像和圣物就是大悲的钩子，它们存在的目的就是在提醒我们，诸佛菩萨的悲心一直都存在着，只要我们升起了信心与之相应，就能得到加持。总之，我们应该时常带着清净的信心和恭敬心向三宝礼拜、供养和祈请，这样一定能够得到加持。为什么呢？因为自心的如来藏和果位的佛陀法身，这两者的相续是一样的，加上诸佛菩萨的慈心悲愿，是永远不会舍弃任何一个众生的。众生文化好书分享，我们下周见。